京城速报，镇北将军新小医仙班师回朝了。你的白月光回京了。我云离珠，姑姑是母仪天下的皇后，阿爹是开国元老的国舅，阿娘是书香世家的嫡女。因为他们老来得女，所以我姑姑落地后就集3000宠爱于一身，被封为朝阳郡主，是圣经里最为香饽饽的明珠。然而本郡主偏偏嫁给了自己的死对头，就是那位生得容貌艳丽、心却乌漆嘛黑的左相谢嫣。我与他成亲后，一不小心生了龙凤崽，幸福3年分房，各过各的。他带大宝豆豆，我带二宝牙牙。只是没想到这样相看两厌的日子，竟终于要到头了。难得与谢大人一起品茶，近来你总是早出晚归，怕不是忙着给心上人当舔狗？郡主也不遑多让，这颗心系在前未婚夫身上这么多年，真是海枯石烂。3年婚姻既然对你我而言是枷锁，如今为了追求各自幸福，我们和离吧。好，谢爷，孩子归我，我们和离。与死对头和离1个月后，世人皆以为本郡主终日以泪洗面，却不知本郡主已经美男环绕，日子倍儿滋润。至于谢嫣，那就一个惨的嘞，不仅白月光没追到，还听闻意图谋朝篡位，从天子红人成了乱臣贼子。如今血管抄家，就连自己所属的谢氏世家都满门流放。那样意气风发的死对头，一招彻底破产，流落街头。哼！活该谢嫣一世嚣张，现在阴沟里翻船了吧？爹爹好可怜啊，衣服都烂了。算了，他好歹是孩子他爹，若是冻死街头，委实丢脸。本郡主就大发慈悲的给他送进茅场过冬吧。谢大人，全京城都知道你年少跛脚，如今天寒地冻的，腿疾可别又犯了，叫人看着都心疼呢。要不回我府上坐坐，暖暖身子？谢大人，我家世代经商，什么都不缺，就缺个貌美赘婿镇宅呢。你从了我吧，我保证宠你疼你。哎呀，统统闪开！谢大人，来我家包你吃香喝辣的。就会招蜂引蝶，堂堂一代权臣，别破产了就误入歧途，当了谁的外室，丢脸丢到8倍。就会招蜂引蝶，堂堂一代权臣，别破产了就误入歧途，当了谁的外室，丢脸丢到8倍。云丽珠，我有话对你说，小心！好多血，谢嫣，你别死本郡主怀里啊！我不想参加前夫葬礼。回禀郡主，病人头部受到严重撞击，若醒不来，就会做一辈子的木匠；若醒得来，却有可能失忆，前程混乱呢。罢了，一日夫妻百日安，如今谢嫣落难受苦，本郡主自然是。你是谁？谢嫣，你不记得我了？头好痛，这里又是哪里？我为什么会在这儿？从没有想过，跟死对头和离后，死对头破产了，死对头被马车撞了，死对头还失忆了。谢嫣啊谢嫣，叫你平时嘴毒心黑不积德，遭报应了。这小人狠狠出气，趁你失忆要你命，让你尝尝被甩的滋味。你叫谢嫣，是本郡主的外室，在这儿不是很正常吗？说来，本郡主和谢嫣是全京城都知晓的死对头。那时我是名盛京都的贵女，她是位列左相的权臣，两人都各有婚配，偏生这样天南地北不搭边的人，却互相看不顺眼。她讨厌我的酒头造成，我讨厌她的奸淫狡诈，直到我被退婚了，何必死对头也被退婚了？郡主，我们退婚吧。我要出生了，一直以来我只将你当做妹妹，你正直风华，岂能被一纸娃娃亲给束缚住？我对你没有男女之情，也不想困于后宅，最好的选择是各自安好，勿要执着于我。自幼家族就告诉我与顾云生是御赐的金玉良缘，可等到我试婚，他竟说甩我就甩我。顾云生，全京城谁不知道下月初9就是我们结婚的日子，本郡主请柬都派给所有亲朋好友了。你这节骨眼退婚，是将本郡主的脸面往哪儿搁？对不起，丽叔，我只有愧于你。这枚免死金牌是先皇所赐，持有者可向当朝皇帝提出一个要求，无论你要什么，都能得偿所愿。你我过往就此一笔勾销吧。本郡主就说今儿怎么这么倒霉，原来是冤家路窄。哟，谢大人，你手里的退婚书，你被退婚了？郡主不也被退婚了？不过臣倒是不意外。
郡主不也被退婚了？不过臣倒是不意外。谢音，你为什么不意外？顾云生又不傻，后半生若与一个毫不喜欢的人成亲，岂非生不如死？况且郡主这刁蛮的脾气，天底下又有几个男人受得住？看，在顾云生心里，自是不如苏姑娘温柔小丽。难道我堂堂郡主就如此不堪？别的男人与我成亲就那样痛不欲生？不对，郡主自小就被捧在手心宠着长大，岂是受过这样的奚落和委屈？谢音是朵淬了毒的黑莲花，传闻她幼时不幸流落街头，只是少年时期才得以认祖归宗，作为谢氏世家的嫡长子，但也因命途坎坷而身患残疾，落得跛脚之姿。后来他凭着智多近妖、铁血手段，成了冠绝奸猾的冷情权臣，无人再敢智慧他。哼哼，这样的人最自视清高，想要治他，本郡主却有法子。谢大人，你的未婚妻竟然抢了我的未婚夫，那就你来陪我，我也让你尝尝生不如死的滋味。当天，我带着免死金牌火速进宫面圣，对着皇后姑姑与皇帝姑父撒娇卖萌打滚，好说歹说，终于将这桩婚事换了个人选，没错，换成谢音这只坏狐狸，强扭的瓜就是甜。领着赐婚圣旨走出宫门那一刻，眼见谢音面如黑炭，本郡主只觉春光明媚，实在快哉快哉！领着赐婚圣旨走出宫门那一刻，眼见谢音面如黑炭，本郡主只觉春光明媚，实在快哉快哉！偏要强取豪夺，谢音，这就是招惹本郡主的下场。你不仁，休怪不义，咱俩谁也捞不着好。后来大婚前一天，本郡主为了让谢音在洞房花烛夜上终身难忘，特地进了太医院。郡主啊，这是你要的强力泻药，悠着点啊！奇怪了，这春风药怎么不见了？年纪大了，真是爱忘事啊！夫妻对拜，成个亲，两人还这般针锋相对。做姑姑的只盼他们能够床头打架床尾和，只是听说这位左相年少跛脚，若是行动不利索，会不会不行啊？谢大人，哦不，夫君，喝杯合卺酒吧。他不张牙舞爪的时候还挺乖的。不对劲啊，没听说过泻药会让人满脸通红啊。开始总是心事结结，心心念念你，情和我愿。没想到去死对头的洞房花烛夜，我原本想让他终身难忘，谁知错将泻药拿成春风药，而他把自己给玩进去了，完蛋了！谢音，你疯了吗？你敢欺负本郡主，不准欠！臣本想井水不犯河水，可郡主却一而再再而三的招惹，揣着银败装糊涂，真是不怕引火上身。李叔，乖一点，好。开始总是心事结一夜荒唐，春风迷乱，这依稀记得耳根子红透，腰杆子酥脱，他的八块腹肌。从此以后，我就像一只慌不择路的兔子，躲着谢音不敢撞面。天生不巧的是，我竟获枕出有喜了。哎呀，造孽呀！既然娃都有了，本郡主能屈能伸，君子报仇10年不晚，暂且维持表面和气，睁只眼闭只眼，凑合过吧。10月怀胎后，生下一对龙凤胎，大宝豆豆由他带着，二宝牙牙由我带着，果断分房，楚河汉界。婚后3年间，我将谢音的万贯家财据为己有，与他曾经水火不容的氛围也有所缓和。毕竟他这位冷情权臣嘴不毒的时候，看着还挺帅的。有时候想想，就这样斗嘴斗一辈子，好像眨眼也过去了。直到我的白月光，他的朱砂痣凯旋回京了。你叫谢音，是本郡主的外室，在这儿不是很正常吗？外室不可能，纵使失忆，我却仍记得我心中藏着一个女子，是很重要很重要的人。可我怎么也记不清她的模样了。够男人，都失忆了还想着那白月光。其实是你爱本郡主爱得死去活来，所以甘愿作小。既然你忘了这3年里与本郡主发生的点点滴滴，那本郡主就带你回忆回忆。你谢音本是当朝权臣，却因意图谋逆而丢了乌纱帽，不仅破产抄家，满族流放，连未婚妻也给你退婚了。走投无路之下，只好凭着一张帅脸和8块腹肌，含泪做了本郡主的外室。当然，这也是你心甘情愿的，毕竟全京城除了本郡主还有谁会要你这个权臣？你对本郡主自然心生爱慕，不能自拔。
哦，原来是这样，我明白了。自打我撒了这个谎，谢英这几日愈发沉默寡言，难不成他自闭了？不行，我得好生调教。完了，来的不是时候，谢英怎么在泡澡？来都来了，不能走。谢英，你线上这封印爱意，怎么穿成这样？毛茸茸的耳朵，软糯糯的尾巴，像个狐狸精似的。是随地，只要你愿意。谢烨，本郡主郑重提醒你，你就接受现实吧，打起精神做本郡主的外室，不准再想别的女子，唯有伺候好本郡主，你才有好果子吃，否则郡主说的伺候，可是要我以色侍你，比如这样。本想趁着死对头失忆，方便他成了自己的外室，好让他感受到寄人篱下的屈辱。谁知他却顺着杆子往上爬，占了本郡主的便宜，手后还一脸无辜。可恶，士可杀，不可欺！大胆谢烨，谁让你亲本郡主了？这些时日，我一直在适应自己是外室的身份。外室不就是用来亲亲抱抱贴贴的吗？还是郡主觉着我的吻技不够好，不堪重用？我可以慢慢练。不用这么敬业的。诺诺要娘亲陪着睡觉觉。谢烨，瞧见没？本郡主都有龙凤胎了，骏马乃是当今顾小将军，比你强不知多少倍。如今夫君不在家，闲来玩玩男人而已，你可别自作多情啊！原来郡主以为人妻，以为人母，而我在郡主眼里只是个不受宠的小老婆，什么也不算，对吗？是我的错觉吗？怎么感觉谢烨失忆后，这朵翠毒黑莲花就变成青春小绿茶了？可怜兮兮的。眼见死对头失忆，全府上下都遵着本郡主的剧本来，对他的遭遇只字不提。哇咔！昔日不可一世的死对头，沦落成落魄凄凉的美强惨，自是逃不出本郡主的手掌心，只能忍辱负重，乖乖的做本郡主的外室了。豆豆牙牙，娘亲跟你们说好了啊，你们见了他可不准换他爹，否则7年的压岁钱通通没收。谁叫他当初那封和离书甩的那般绝情，让本郡主丢尽了脸，新仇旧恨必须一起算。哥哥，亲爹变叔叔，正宫变小三，是什么道理呀？妹宝，大人的世界很复杂，我们只能隔岸观虎斗。原以为我这般折辱那生性骄傲的宁晨，他定然日日抓狂别扭，谁知他竟开始破罐子破摔，任我差遣，讨我欢心。本郡主一低头就送来瞌睡枕，一腰酸就捶背捏肩，甚至瞧了会儿美男图，他就自觉脱衣秀腹肌。你怎么还心安理得的做起外室的活来了？这是摆烂了？曾经那张抹了毒的小嘴呢？莫非失忆真可以改变一个人的性子？早知早些把他打晕了。若真如郡主所说，我失忆前爱你爱得死去活来，这些不是应该的。莫非从前我不如此？你从前原来是真将我当成白月光了。将来谢英要是恢复记忆，定会肠子悔青，视我如宿敌。可为何我却有些不高兴呢？放置自己间。沏好的茶都凉了，郡主今日为何不来偏院了？公子莫等了，骏马回府了。郡主眼下正与骏马用膳。骏马，难怪避我如蛇蝎，原来是他那正牌夫君回家了。谢烨，瞧见没？本郡主都有龙凤胎了，骏马乃是当今顾小将军，比你强不知多少倍。堂堂骏马怎么还带回个土特产？一名女子，看着还有些眼熟。下雪了吗？寒气嗖嗖的，到郡主人前装乖卖俏，人后却阴森低沉啊！黎叔妹妹，多年未见，我初回京便听闻你与谢英和离，如今你孤儿寡母，难免凄凉。念及你我青梅竹马，要不当哥的给你找个夫婿入赘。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顾小哥哥，当年退婚之事，本郡主不计较了，只是却有个不情之请，不知道当讲不当讲。你该不会还觊觎我，想让我当你孩子的便宜爹吧？没想到小爷魅力还是那么大。不许！顾云生是我的人。哎呀，呸！你俩别到本郡主跟前撒狗粮。本郡主的意思是，
早说嘛！原来是要我与你在谢英面前演一出假夫妻。林叔妹妹，你可真大胆！你趁谢英失忆便这般戏弄她，难不成忘了她曾是睚眦必报的权臣了？这撒出去的火就像泼出去的水，收不回来，那就只能缝缝补补了。况且谢英乌纱帽都掉了，如今落魄凄凉，没本郡主收留，指不定做了谁的面首呢。能拿本郡主咋的？那女子为何会与骏马这般亲密？他们是什么关系？那位是医官苏锦和，与骏马在军营里是同僚关系，好兄弟嘛，勾肩搭背的很正常。哦，当着郡主的面坐在骏马怀里亲一口也很正常。这般挑衅，按理来说郡主可容不了他。罢了，公子不瞒你了，其实郡主虽然深爱骏马，奈何骏马却三心二意，在外同样有个小妾，所以让你当着万事，也不过是想气骏马罢了。你只是一个挡箭牌啊！郡主生性骄傲，怎能与别的女子共侍一夫？平日里张牙舞爪，像只猫崽似的，今日却为了别的男人低头，收敛自己的脾气，怎能如此不自怜？可我为爱伏低作小，只是他的挡箭牌，又有什么资格劝他？不，无论郡主对我是真心也好，假意也罢，我偏要又争又抢，让郡主忘了那个薄情的男人。正宫的地，妾室的度，高兰的做派。与顾云生假扮夫妻，本是为了做戏做全套，顺便气一气死对头，让他认清自己什么地位。然而谢英似乎格外不甘心，比如他开始为我洗手做羹汤，悄悄俘获了我的胃。没想到死对头还有这样好的厨艺，和这碗红糖莲子羹好熟悉啊！记得每次来癸水的时候，都有这么一碗暖暖心家。莫非从前的甜汤都是他给我准备的？好香啊！我也要吃！我乃堂堂骏马爷，你不可厚此薄彼。我那个腰瘦了，肚子好痛啊！谢英，你想毒死我呀？抱歉，骏马，谁叫我满心满眼只有郡主，顾不上旁人，这一手滑就不小心在你那碗里放了泻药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不会怪我吧？再比如还想策反大宝二宝，欲当后爹的心昭然若揭，虽然他本就是孩子亲爹。好吃的好玩的好看的都为你们准备，豆豆牙牙，我带你们好不好？好，特别好。若是让你们2选1，我跟他哪个当爹更好啊？选你。最后，当我与顾云生共处一室时，他就频频突发恶疾。谢英，够了哈！你每回都用冷水泡澡来装病，为何不顾惜身体啊？只当绿茶争宠，当上瘾了？我只是不希望郡主再去讨好旁的男人，他有什么好的？郡主就不能心疼我吗？我在一步一步试探你的心，今晚可要留下听听我的心跳声。颜色是砒霜，期待你的回把持住。我们在一天一天累积的回忆。万万没想到，死对头失忆后，竟变成装乖卖巧的绿茶，长着俊美不凡的脸，频频与顾云生争宠。眼见修罗场每天都在发生，就在我不知如何应对这样乱成麻绳的局面时，本宫的小侄女如今怎到凤鸾殿避难了，还垂头丧气的，莫不是后院起火了？姑姑你就别打趣我了，你也听说了我将前夫拘在府里戏弄的事情了吧？本想着给这个死对头好果子吃，谁知道他好像当真了，日夜围着我转。等他想起自己的白月光，指不定多恨我呢。小丽珠，难得见你天不怕地不怕的性子，如今竟在愧疚，是怕承受不住谢英现在炙热的目光，辜负了他？假意里掺了一丝真心，鲜品呢。可你一味猜想他心有所属，又怎知他不是心甘情愿？其实啊，当年你们这婚事，谢英完全可以说个不字，却非要乖乖领旨就范，一点挣扎都没有。后来他功高盖主，在朝中势力如日中天，陛下视他为眼中钉，为了不拖累你，他便在牵连你之前与你和离。这也是他与陛下做的交易，保你无虞，让你继续做一个无忧无虑的郡主。原来谢英不是因为白月光回京了，才与本郡主和离的。难道一直以来他都觊觎我？这强扭的瓜是甜的？小丽珠，朝中这些秘辛，姑姑本不该跟你一个小丫头说，姑姑只愿你一世安乐。可眼下时局动荡，便让你多留个心眼儿吧。皇室之人凉薄多疑，喜新厌旧。陛下本就忌惮本宫母族势力，如今又有了新宠妃，欲改立太子，废了本宫的儿子，而他不顾本宫情面，处置了谢英，让谢氏满门落得凄惨下场。这样杀鸡儆猴，无非是在警告本宫。本宫不想任人摆布，更不想让自己的亲人都身处水深火热之中。终是年少情深，走到相看两厌。或许这天下
真该易主了。真是心情复杂，我没想到满门勋贵的云家如今处境艰难，看起来伉俪情深的姑父姑母早已背道而驰，更没想到我以为的宿敌竟悄摸摸的暗恋我，宁可自己破产也不拉本郡主垫背。可本郡主对他又是什么样的感情呢？我突然好晕。苏锦河，你怎么也在这儿？我还想问呢，哪来的病娇啊？为何杀千刀的将咱俩绑在一块儿了？穿的神神秘秘，一看就满腹坏水，36计够为上计。好汉饶命，虽不知你缘何绑架我们，但本郡主乃是国舅掌上明珠，皇后宝贝侄女，只要您别伤害我们2个弱女子，放我们回家，这劫持之事，本郡主可以既往不咎，还能赏你黄金万两。朝阳郡主，我不劫色。难道劫色？看，他追过来了。素闻郡主与骏马琴瑟和鸣，可骏马私下却有另一位红颜知己相伴，爱是偏宠，是独占，是唯一。人这一颗心又怎么能分成2半？难道郡主不好奇，你在骏马心究竟是什么地位？我什么地位？大抵是参加他们婚礼都只能做小孩那一桌的关系。不对，你谁啊？怎么这么八卦小两口的事情？大逆贼，还不快放了他们！放人自是可以，但顾小将军，这2位小娇娘只能选其一，又该放谁呢？好熟悉的台词，本郡主该不会遇到传闻中狗血的2选1了吧？好熟悉的台词，本郡主该不会遇到传闻中狗血的2选1了吧？我倒要看看，在顾小将军心中谁更重要，选不出来就一起下地狱。对不起啊，妹子，大难临头各个先飞，只能先保住你嫂子了。我选苏景浩，快放了他！这就是郡主心心念念的夫君，郡主眼光实在差劲，她竟在你危难之际弃你不顾，选择了别的女子，实在不堪为良配。那个，你别伤害黎叔，你想要什么，本将军都可以给你。错了，顾小将军，你只有一次选择机会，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只要他。郡主如今可认清顾云生的真面目了？弃你去者不可留，是不是该修上一封和离书，以表划清界限？怎么还不死心？这世间男人多的是，这个不行你就该换一个，至少换一个一心一意对你的。关你什么事啊？再说本郡主能换谁啊？我。谢音，怎么是你啊？既然顾云生对我不好，那我就将你抢过，万事后因我也当的。既然顾云生对你不好，那我就将你抢过来，万事我当的，后爹我也当的。要瘦了，失去记忆的死对头因爱扭曲，成了朵冰娇黑莲花。你冷静一点，知道你对本郡主的爱慕之心甚是炙热，但你也不能强人所难吧？快放了我！莫非郡主事到如今还想着那个男人？到底要怎样你才能不想他？顾云生那么坏，不值得郡主半分喜欢，而谢意捧着一颗真心，究竟何处比不上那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？我做这一切明明都是为了郡主啊，郡主就不能多看我一眼吗？在你心里我真的什么也不算吗？糟了，苦的梨花带雨，我见犹怜，跟上一秒仿佛我不同意就要殉情的黑莲花又截然相反了。你别哭了，哭的本郡主心都揪着。此事容我三思。小心！谢音，你没事吧？你不要要死我怀里啊！快，别管我，跳河，去水里躲着。
万万没想到本郡主会被刺客追杀，所幸我躲在水里逃过一劫。趁着他们还没发现我又着急忙慌地将谢银背上，毕竟他舍身为我，本郡主也不是贪生怕死之辈，生要见人，我要带着他的尸骨回去。郡主，放我下来吧，你背着我很难逃离。那就一块死了算了，谁叫全京城都知道咱俩是死对头，真是上辈子欠你的，这辈子还清了啊！不要还清，我虽失忆，但不知为何见到你的第一眼，心里只想着要保护好你，要相信你说的每一句话。如今哪怕要我以命换命，我都心甘情愿。大抵是从前的自己还是如今的自己都那样喜欢你吧。喜欢？谢爷，你别睡啊，你不要丢下我，你要是敢睡，本郡主就去跟顾医生双宿双飞，让你棺材板都压不住。小丽珠，郑天启，换个男人不行吗？换个对你好的，若有来生。几经波折后，本郡主终得以脱险，然而谢英却因那一剑伤了心脉，成了终日沉睡的木匠。我只好每日守在他的床前，又是诵经念佛，祈求神明垂怜，又是威逼利诱，妄图刺激他苏醒。恍然发觉，本郡主这辈子只有2次心乱如麻，2次皆为谢英满身是血的倒在我怀里。我在乎他的生死，因为我喜欢的是与我斗嘴，将我气得牙痒痒的谢英，讨厌的是死气沉沉，仿佛再也抓不住的谢英。原来谢英很重要，很重要。郡主，那儿的刺客终于有线索了。据调查，他们所使用的剑士乃是皇家御制，为皇家禁卫方可用。能调遣皇家禁卫之人，只有当今陛下。姑妃要取我性命！皇后驾到！姑姑，这么晚你怎么来了？这不是瞧小黎珠日夜为前夫哥哭成个小花猫，特地让军营里的小医仙为你解忧吗？说起来，你遭此难亦是受本宫拖累。近来本宫与陛下在朝堂上明争暗斗，差点撕破了脸。他想杀你，是又在借机敲打本宫。本宫实在力不从心，若是有位军师就好了。哎，罢了罢了，不提这些，快让苏苏诊治谢音。事先声明，我是受皇后与顾云生所托，治不治得好，或者会不会治成傻子，还是另一回事。杀千刀的落我手上了，我要把你捅成马蜂窝！也心疼你媳妇这踹我下颌，也是忒不讲道理。谢音，快点好起来好不好？只要你醒来，我承认我云丽珠这辈子都输给你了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只听闻乌蒙与姑父在朝堂上闹得不可开交，京中权贵人人自危，而我则每日给谢英喂药，在他耳边好话说了个遍。尽管他还是没有苏醒的迹象，我仍不厌其烦。只是本郡主却发现了一些异常，如夜深人静时，我若是偷看京都美男图，第二日醒来这话便不翼而飞。再比如，若有旁的男人向我示好送礼，这些礼物都被扔到垃圾篓里。最后好喝，再来一杯。丽珠冷，好冷。小黎珠总是这样肆意妄为，惹人心疼。本郡主就知道谢英你诈尸了，你是不是以为我醉了就可以为所欲为了？本郡主告诉你，你这醋坛子可逃不出我的法眼。本郡主命令你不许再离开我了，为何还我担心你？只准小丽珠这位州官点火，趁我失忆骗做万事，不许我这位百姓用苦肉计博你同情。况且我只是舍不得醒，怕醒了就见不着小丽珠难得对我温言软语的模样。毕竟无论是从前还是现在，你对我都可凶了，说上2句便要像只猫仔似的挠人。你都想起来了，你恢复记忆了。想成为你眼里闪烁的那些明媚的。自谢英恢复记忆，不负木江之太后，皇后姑姑就带着太子表弟火急火燎地造访郡主府。哦，谋士。没错，本宫请医先为你诊治，一是念在小黎珠为你伤心欲绝，二是幼子尚小，本宫急需良臣辅佐。当今陛下为君不仁，暴政当道，更因听信谗言而背信弃义，这龙椅他做不得，便换个人做。只要谢左相肯做本宫幕后谋士，为本宫出谋划策，解决内忧外患，什么荣华富贵，什么高官厚禄，
应有尽有。谢某如今不过一介罪臣，担不起娘娘一声左相。况且谢某淡出朝堂已久，就连自己的家族都被冠上大罪，既无法明哲保身，又如何助娘娘搅乱风云？此事实在太难。本宫知你走到这等境地，都是因为与陛下做了交易，希冀陛下护住黎珠。可你也看见了，是他违背诺言在先。下次黎珠有危险时，你还能替他挡去这些风雨吗？此事并非不可，谢某平生最喜欢攻克难事。看来好说歹说，还不如小侄女这尊大佛好使。如今时局动荡，不知谢大人有何妙计？娘娘可知，挟幼帝以令诸臣的前提是陛下驾崩。元庆11年冬，元庆帝在贵妃榻上猝然病逝，世人对贵妃口诛笔伐，称其为祸国妖妃，连带着她诞下的皇子都视为不祥。皇后遂下令贵妃殉帝，其子则赴嵩山寺静养修心，终身不得回京。太子登基，改立国号为昭华，然1年幼，由新晋太后垂帘听政，设谢氏满族，封谢英为左相。此后天下中定，和亲海晏。而我与谢英这对冤家的故事还在继续，只是在大人看来是打情骂俏，在小孩看来却怕我们重蹈覆辙。所以这都1年了，阿爹与阿娘的感情实在不容乐观，每天吵个没完，令人堪忧啊！是不是爹还要另说？毕竟如今连名分都还没有呢，夺妻之路实在漫漫人稀啊！不如我们去请教一下苏爷爷，他与顾叔叔感情和睦，定有妙招。两人皆是爱在心口难开的倔性子，但让他们旧情复燃，这还不简单？你们且将这瓶药散放入他们的水中，保他们1夜之后如胶似漆。这水有古怪，又是春风散。这水有古怪，又是春风散。上一次是你压着本郡主，这一回本郡主才不跟示弱。完了，怎么又反糊涂叫人给睡了？快溜！睡都睡了，郡主莫非要对臣赖账？必须要对臣负责，给臣一个名分，否则臣可就要告御状，让全京城的人都瞧瞧郡主是如何始乱终弃的。好说好说，看谢大人皮相尚可，颇得本郡主眼缘，那就抽空复个婚吧。小夫妻床头吵架自然是床尾和，睡一觉不就什么都好了？也不知如今见效没有？最近总是作呕，莫非……天哪，我有喜了！婚嫁之事不得再拖。后来两家念在彼此狗血渊源颇深，便一拍即合的定下了个黄道吉日，将这婚事一并办了，主打个双喜临门。只不过我与谢英面对曾经传闻中的情敌，心里仍跟防贼似的，于是也迎来了洞房花烛夜坦白曲。成了亲，可不能想着你的朱砂痣分好。本郡主的朱砂痣才不是顾云生，虽是青梅竹马，但对他不过也是兄妹之情吧。臣认祖归宗的晚，所谓的未婚妻是平白得来的，素未谋面，也毫无感情。臣当初本就没打算让这桩婚事能成，苏景和自然也称不上白月光。只是臣心底的确有一个白月光，但他或许早已忘了我。谁？我叫谢英，世人只知我是金尊玉贵的世家嫡子，亦是权倾朝野的左相大人，却不知我曾经还是西域斗兽场上终日伤痕累累的血lum12年前寒冬腊月，漫天霜雪路动我身，却化不开血污，只因我的左腿被野兽咬断。斗兽场的达官显贵眼见我奄奄一息，皆是无情盗采，按照斗兽场的规矩，输给野兽的奴隶归宿就是乱葬岗。我本该接受命运的审判，结束遍体鳞伤的一生，慢着，却偏偏雨为我送来一缕春意，融化冰雪。这是1000两，本郡主买下它了，谁也不准动它。从今以后，你就自由了，有本郡主罩着。我教你识字、撸猫、吃糖糕。东风徘徊吹不散阴霾。小血奴，本郡主要走了，我家在京都，来西域只是个意外。这个轮椅送你，你要快些好起来。啊，别哭别哭，被野兽咬了都没哭，怎么我一走你就哭鼻子了？小血奴，等你将来能站起来了，记得来京都找我，我包养你啦。我知那是京都的贵女，与我是天壤之别，此生本该不负相见，可从未想过
我原是谢家流落在外的嫡长子，认祖归宗后，我费尽心思往上爬，自以为终于能堂堂正正地站在他身边。但在京都盛宴上重逢时，他却似乎忘了我，身旁也有了为人人称赞的未婚夫。哎，你就是京都新贵谢音，好生俊俏，还有些眼熟啊！这是晴姐，记得来和我与顾小将军的喜酒啊！不来就不来，什么全都是他情歌，他了不起啊！那一瞬，我的心脏疼得厉害，是嫉妒，是不甘，是失望，亦或是……后来我恼他认不出，更怪自己从前沉默寡言，才害他忘了。此后与他屡屡有口角，话到嘴边就毒舌了起来，宁愿做讨人厌的死对头，让他记住也好过忘了我。我想起来了，你就是当年的小血奴，没想到这辈子还是栽在你身上。初次成亲，你问怎么样？娶了我是不是生不如死？如今成亲，我答：朝阳朝阳，我的太阳。明明娶了你，是此生无憾，是蓄谋已久。请把我抱紧。